阿拉蕾的力量在现实中有多强？如果说一拳超人是无敌的存在，那么今天讲这位狠角色是更加无敌的，因为他的战斗力是没有上限的。大家都知道，龙珠的战斗力在动漫中是屈指可数的，他和龙珠是同一个作者，而且客串过龙珠。那么他的战斗力有多强呢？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他的认真一拳可以拨开云层给地球输中分。如果这一拳打在地球上会如何呢？那么地球上会毁掉一大片，毁灭的话倒还不至于。看过阿拉蕾的人都知道，他经常不小心一掌下去把地球劈开了2半。我们知道他这个导致地球裂开是不小心的，如果小心的话，地球就会像捏鸡蛋一样碎了。我们知道龙珠里面人物都是极其强悍的，动不动一根手指头就能够毁天灭地灭星球。而阿拉蕾客串龙珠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一个和悟空僵持了很久的敌人，在遇见了阿拉蕾以后，直接被秒了。尤其是前期可以秒悟空，还能够预祝飞行，一根舌头就能够秒杀悟空的劲敌，跟天下第一杀手陶白白在遇见了阿拉蕾以后，阿拉蕾扔的巨石直接给砸了下来，这还不算，尤其是在龙珠超里面，居然把贝吉塔给秒了，高二的赛尔王子居然被一个儿童给秒了，关键还是面带微笑的秒，这将载入贝吉塔的黑历史。最关键是他随便吹一口气，和超篮孙悟空的龟派气功波的全力一击，孙悟空居然输了，关键是他还能再来100倍，100倍，100倍，就连破坏神比鲁斯当时想要毁灭阿拉蕾，却在关键时刻闹肚子了。实则是鸟山明不想让比鲁斯输得太难看，因为阿拉蕾的原型是鸟山明的孙女，光靠这一点，大神怪和拳王来了也无济于事。想找个像阿拉蕾这样能够让你有安全感的女朋友吗？那就赶紧来1对 VV 吧，在左下方。